咳嗽呢，我们变外感、变内伤、变咳嗽的时间呢，还要变寒热虚实。我们说外感咳嗽呢，一般以风寒、风热、风燥为主；内伤咳嗽还是寒热干火为主。那么这些呢都是实症。同时呢，如果有一个漫长的肺病史或者其他脏腑的病史呢，多是虚症或者虚实夹杂症。那么不同的这个虚实寒热呢，它的这个咳嗽的表现是不一样的。比如说寒性咳嗽，它往往呢因为外邪的咳嗽，它有表征恶寒，同时呢它的这个痰液是清晰色白的。如果是热咳我们说它的这个有一分表征，便有一分这个恶寒，也就是说它有外邪呢会有风寒的表现，但是它的这个痰涕都是粘稠色黄的。如果是实症呢，往往是病势较急，病程较短，可称是洪亮；而虚症呢，这个病势较缓，病程较长，可称呢往往是低落。那么从痰上呢，我们也可以对这个疾病的病性呢，这个有一定的这个提示比如说我们会变痰，少痰无痰呢，多为燥症或阴虚阴液不足或伤及阴液。痰多的时候呢，多属痰症，包括痰湿、痰热或者是虚寒、气不化精。痰白清晰呢，多属风属寒；痰白而黏的痰白而稠的多属湿；痰黄而稠的呢，多属热。痰中带血一般是肺热或者是肺阴虚导致肺络受伤，会出现痰中带血。那么这是变痰的这个要点。那么讲完了辩证之后呢，我们就要讲治疗，讲治疗。外感咳嗽是因为什么？我们讲外感咳嗽是因为外邪造成的，所以有邪的去邪为主，所以散邪宣肺就是治疗外感咳嗽的原则那么内伤咳嗽呢，内伤有虚的，有虚实夹杂的，所以不管是虚还是虚实夹杂，都要进行扶正。同时呢，有邪要注意去邪要注意去邪。如果是久咳的，一定要注意调理脏腑，包括脾、肝、肺、肾要济心散既用耗伤脏腑正气和津液的药物，但是这是相对的不是绝对的。那么初咳者要忌什么？要忌这个脸色流血应当因势利导，宣畅肺气提高了因而悦之在为汗之特饮就是给邪出入。初咳者多数是外感咳嗽或者是有实邪的咳嗽，那么一定要忌收敛避免流血。那么金元时期的刘和坚说这么总结，他说咳嗽者治痰为先，治痰者下气为上。上面说的是根本治痰者下气为上。那么他用了一些药他认为治痰的呢主要是南行半仙这个降气的呢主要是治调陈皮把这个治咳嗽的药做了一定的分类。好，讲了这个辩证要点，讲了这个治疗原则，我们就要进入我们的这个重点中的重点，就是分症论治。我们说咳嗽现在在我们脑子里应该有这么一个概念，咳嗽呢它主要是什么？主要是外邪或者是脏腑功能失调，导致了什么呢？导致了肺湿宣降，肺气上逆，而引起的是咳嗽咳痰为主症病症。那么这个呢，既是咳嗽的定义，实际上是简要概述了咳嗽的病因、病机以及主要症状。那么根据咳嗽的病因病机呢，就要出现这个，我们就要进一步的去分它的这个诊断如何去诊断一个咳嗽，以及不同疾病它的咳嗽特点是不一样的。有了诊断以后，我们就要去辩证辩证要辩什么？要因着要这个循着表里寒热阴阳虚实的八纲为这个我们的辩证的规矩为据。那么要辨这个外感和内伤，首辨外感内伤，还要辨咳嗽的特点，
包括它的时间，包括寒痰热痰的特点，包括这个咳嗽的寒热虚实的特点。那么有了这些辩证的特点，就要有治疗原则。外感者应该是去邪为原则，而内伤呢又分为两种情况，一种是实症，实症还是要去邪的；还有一种是虚症和虚实夹杂症。虚症呢以虚为主，调理脏为主，而虚实夹杂症呢应该是以实症去邪为主，实症去邪为主。那么原则把握住，我们就要进入我们的这个分证论治这一块。分证论治呢，首先我们要谈到外感咳嗽，外感咳嗽第一型我们叫风寒袭肺型，风寒袭肺型。实际上我们去看一看它的主症，主症是咳嗽、气急咽痒、咳痰稀白。主症是什么意思？主症给我们限定的是我们叫疾病诊断，或者叫病症诊断。咳嗽声重、气急咽痒、咳痰稀白，说明了它是咳嗽，另外是没有热象没有热象。咽痒是一个风象，痰稀色白，至少没有热象，或为风痰，或为寒痰。尖刺症是干什么的？是帮我们辨寒热是帮我们辨寒热。我们可以看到鼻塞、流清涕、头痛、肢体酸楚、恶寒发热、无汗，这是什么表现？这是一个风寒外感的表现。所以我们说以咳嗽为主症的兼有风寒外感表现的这种特点的病症，我们称之为风寒袭肺的咳嗽。舌象是舌苔薄白，薄主代表白主寒白主寒。脉象浮或浮紧，浮为在外，紧为寒这是这个典型的风寒袭肺症的咳嗽的表现。那么既然是风寒袭肺症，我们就要外散风寒，就是疏风散寒，然后宣肺止咳。用的是什么？三奥汤和止嗽散加减。三奥汤大家都很熟了这个麻黄汤血桂枝。然后这个止嗽散呢，就是陈忠龄的一个方子这个陈皮、百木子苑、白钱、桔梗还有甘草几味药。这个主要治疗的是什么呢？它自是温润平和是加减通治所有类型的咳嗽。我们认为从原方来讲，它还是一个辛苦温的一个方子。那么辛苦温的方子呢，倒是对于这个风寒外束、风寒袭肺型的咳嗽，病机上是非常合适的。那么加减呢，咳嗽如果太重了，加白皮茶、金科草祛痰止咳。咽痒加薄荷、残衣也可以加这个防风这个咽痒主要是风象的表现主要是风象的表现。鼻塞声重者加辛夷花、苍耳子，也可以加白芷薄荷辛夷、苍耳子、白芷薄荷，这就是苍耳子散苍耳子散。那么鼻塞声重、涕稀白，这个呢也符合鼻球的特点。所以呢，把苍耳子散合进去，也是治疗这种风寒袭肺症咳嗽的一个主要办法如果是这个风寒咳嗽兼有咽痛、生丝、口渴心烦、痰黄稠，这是什么呢？这是外寒里热我们也叫寒包火寒包火的咳嗽呢，我们叫外疏风寒，内清肺热我们可以在原方基础上加石膏、黄芪、苍白皮、牛蒡子，这个是清肺热用。也可以直接用麻黄、杏仁、甘草、石膏汤这个用麻黄去宣肺散寒，杏仁去降气止咳，石膏专清肺热药最少，但是法很轻
如果加有痰湿，痰湿的表现是什么？痰湿主要会困脾啊，会克恶清阳。它的主要表现是痰黏胸闷，胎腻，可以加半夏厚荷茯苓，半夏厚荷茯苓，这个走这个平胃散的路啊，导致祛痰。或素有寒饮足肺，实热风寒表症外上有咳痰气息、胸闷气促、苔白滑等，应该是散寒、疏散风寒、温化寒饮功效性加减。伤寒表无解，心下有水气，气不可或逆，都潮热。那么这个是寒饮足肺经咳嗽的一个表现啊。那么小青龙汤症呢，就是外有表邪，内有寒饮啊，它的特点。这个金匮说是喉中有水积生啊，喉中水积生，也就是说伴有哮鸣音的这种咳嗽，我们可以用小青龙汤去治疗。以上讲的是第一个类型，风寒袭肺型的咳嗽啊。那么外感的第二类型呢是风热犯肺型的咳嗽。那么风热犯肺型的咳嗽一般都是在天热的时候才会出现啊，天热的时候才会出现。主症是咳嗽频聚啊，咳声粗溏或阴哑，咽痛，咳痰不爽，痰粘稠或黄稠啊，这是一个痰热咳嗽的表现为主症。那么我们再看兼症，咳是汗出，鼻塞流黄涕，发热无风口渴，头痛之楚，这是一个风热感冒的表现。因此我们知道，一个热痰热性的咳嗽，再加上一个风热表症，感冒的表现，我们可以称之为风热犯肺型的咳嗽。那么其舌象舌之红主热，舌苔薄主表，黄主热；外象浮主表，硕主热，滑硕有痰主热，或有浮滑主热，痰有风有痰主热啊。那么治疗原则应该是疏风清热宣肺止咳，代表复方是桑榆盐，桑榆饮是这个温病调变的方子啊，温病调变的方子大家应该是非常熟悉的。桑榆盐啊。那么以上三野菊花为主要啊，这个杏仁啊、连翘，这个桔梗、甘草啊。那么通方呢是清风热，这个宣肺以止咳。那么如果咳嗽比较重呢，可以加前胡棒子啊，增加宣肺的力量。如果咽痛生丝者，配射干马合。射干和马合就是清理咽喉的药物啊，主要是清理咽喉的药物。口干咽燥舌之红是什么意思呢？口干咽燥舌红是热盛伤了津液，这时候可以加南沙参、花粉。肺热盛可以加黄芩、知母、这个鱼腥草清泻肺热，同样可以加用芦根去清泻肺热。咳甚者加银花摄肺枇杷叶，这个可以有什么作用呢？既银花清热啊，大肺可以清泻肺热，枇杷叶可以降肺气，降肺气。那么如果是加湿的，我们刚才说了，加湿的时候多见脾胃症状啊，困惑清阳，这个运化不利，会出现胸闷痰多、苔腻。这个时候呢，加砂仁佩兰，以气化湿，也可以加康复啊，加康复，这个在温病当中经常会用到的。痰中带血，痰中带血往往在这个风热咳嗽当中是热伤及血络啊，热伤及血络，应该采用的办法是凉血止血啊，凉血止血。凉血止血用的什么方式？用的什么药呢？是茅根地榆藕节啊，茅根地榆藕节可以用炭入药。如果家有暑湿症啊，暑湿症就是有热还有湿啊，湿的表现是胸闷。这个乏脾，甚至可能会出现便溏。那么热的表现呢，因为属性淤心嘛，可以出现心烦、口渴啊，这个尿赤啊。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加鲜荷叶、鲜藿香、西瓜皮，是清暑化湿啊，清暑化湿，这些鲜品去清暑化湿。
那么这就是我们刚讲的咳嗽的这个外感咳嗽的第二症啊，第二个症是什么呢？是风热犯肺症。那么在外感咳嗽里面呢，还有一个风燥伤肺症啊，这个是这个外感肺气病里面特有的一个风燥伤肺症。风燥伤肺，为什么风燥会容易伤肺？我们说秋季是这个燥气当令，而秋季呢又是这个肺脏的这个时令，属肺。那么燥呢是非常容易伤肺的，其原因呢，第一，肺是这个华盖，在人体之高啊，就像一把伞一样罩着五脏，所以外邪包括燥邪来了，首先会产生到肺。第二，肺为焦脏，它不耐寒热啊，它对于这个外邪的影响对它是最大的，所以燥邪对其他脏器伤害都不像对肺脏的伤害很大。第三，肺它的特点是喜润而不燥，所以呢，这个燥邪对肺的伤害就尤其突出。因此上，这个燥邪伤及到肺之后，就会导致肺脏的变化，引起这个肺津液受伤、肺气的上移，而导致咳嗽。那么我们看看燥邪风燥伤肺的主症，它的主症就是咳嗽而干燥的表现。那么咳嗽的表现是干咳，干燥的表现是无痰或少痰，不咳出或痰中带血丝。那么间次症是有两种，一种是温燥，温燥呢，它就更类似于风热的一些表现，比如说喉痒、咳甚胸痛、口鼻干燥、咽喉干痛啊，这个是更接近于风热的一种表现。如果到了晚秋是由于凉燥伤及的肺，那么就更接近于风寒的表现。比如说，它会出现鼻塞、头痛、微恶寒、身热等表现啊，恶寒、身热等表现，这些呢都是这个凉燥的表现。从舌象上分，它也有温燥和凉燥的表现。比如说，舌少津薄白啊，舌干而少津薄白。开薄白，这个往往是凉燥的表现。比如说是舌质红干而少津或薄黄，这个就是温燥的表现。脉象浮瘦和细弱，这是燥邪伤肺的表现。那么这是临床表现。那么治疗起来呢，疏风清肺，它应该是润燥止咳。润燥止咳的办法，代表处方呢，应该是桑葚汤，五味药啊，比较简单，都是一些滋润肺阴的药。那么家里人使用呢，如果经伤较重的时候呢，可以加麦冬玉竹啊，麦冬玉竹，我们可以回想到这个《中药略》里有一句话啊，叫大逆上气啊，麦冬汤主治，也有人说是火逆上气，麦冬汤主治啊，特点是半夏和麦冬的比例啊1:7啊1:7，那么是有滋养肺阴的作用。那么热症呢，加石膏知母，这个是为什么呢？我们可以回想一下，在伤寒和经柜里学的，凡是清肺热的时候，都是伤治用的都是石膏。比如说这个鱼化热小青加石膏汤啊、月季汤啊，这类呢，凡是清肺热的时候都用石膏。知母，石膏配知母呢，是有白虎汤的意思的。那么，如果痰中带血呢？我们说这种痰中带血，这种燥呢，是可以伤及肺络而出现咳痰带血的。那么，这种燥伤肺络，它主要还是必须润啊，主要是必须润，所以我们用凉血止血的办法，用生地和白茅根。咳痰难出的时候呢，加瓜蒌皮和百部，咽痛明显，嗓子疼明显，这是热象比较明显的时候，加以玄参、马柏、河南海啊，比较清和润的。另外呢，还有凉燥症啊，凉燥症呢，它主要表现是这个燥性的咳嗽和风寒表症组成
院啊文化百度，大家可以把这两个方子的药列出来一看，就发现实际上就是杏苏散加上是寿散两个方子，而达到这个温润止咳的目的。好，以上呢这个风寒、风燥和风热三个症型呢，我们把这个外感咳嗽这三个症型给大家做出了简单的做出了一个介绍啊介绍。那么临床上呢，病人的特点是什么样都有，千奇百怪的，所以我们要抓住它的主症特点和兼症特点去这个辨证啊就可以了。那么后边呢，就是我们要讲的这个内伤性的咳嗽啊，内伤性咳嗽。其实内伤性咳嗽呢，刚才在讲这辨证的时候也谈到了，内伤性咳嗽也是要分虚实的，也是要分虚实的啊。我们先说第一个内伤性咳嗽，痰湿运肺症啊，痰湿运肺症。听这名字啊，痰湿症名就知道了这个病的病因和病机，病因是痰湿，病机是痰湿运肺。那么从这个证明上就可以看出来，这是一个实证，至少是虚实加责任。我们看主证，咳嗽痰多，咳声重浊，痰色白黏腻，或稠厚，或稀薄，指出的是什么？是湿痰。或晨间咳嗽重，因痰而咳，痰出咳缓，指出了痰是这种咳嗽的一个原因啊，一个原因。尖刺症是辨什么？内伤咳嗽要辨脏啊，要辨脏。那么好，既然是痰湿运肺，它肯定会出现脾胃运化的失常，会出现胸闷顽皮、呕恶纳差、腹胀便溏。那么舌象呢，太白，指出来没有热象；腻，它是主湿的；脉象是濡啊，濡指的是湿；滑啊，指的是痰。濡跟滑的把握上是有一定难度的。我们说这个脉学，我们学了，濡脉是浮而柔细啊，浮而细软，称为濡脉。又细又软的脉怎么会出现滑脉呢？这个我们理解起来是有一定的困难，这是第一。第二呢，这个濡脉怎么去把握这个又细又软？实际上，我们很多的医家或者很多的脉学家把濡脉的特点形容起来是非常困难的，但是它往往很多人也是我们常遵从的一个原则，就是轻取易有，这是服的特点。而浮脉是轻取即有，重按则减；濡脉我们理解为轻取即有，重按则无。因此，在这种情况下，这种浮而柔细、浮而细软的话，它就和这个滑脉就没有什么本质上的冲突。所以，这种理解能够解决了对两种脉混合的这么一种看法。那么，这是我们这个理解的这个濡滑脉。那么，既然是痰湿运肺症，就应该燥湿化痰，以气止咳。用的方剂呢是二陈汤和三子养心汤。二陈汤呢是这个治疗湿痰的第一药方啊，第一药方。那个主要组成这个不用说了啊，这药为什么外养平甘草啊，这个再加乌梅啊。那么三子养心汤呢？也是治疗湿痰而传的，寒痰偏重这个一个药方。它主要的特点是宣上畅中和降气这两个方呢合在一起，就起到了燥湿祛痰止咳的一个作用如果痰湿象较重的，这个表现为咳痰多而稠厚，舌苔厚腻，可以加生猪厚朴，主要干什么？主要是燥湿燥湿。如果寒痰重的痰黏白如泡沫，怕冷，这个时候我们说什么呢？这种痰
痰更接近于饮啊。张仲景说了，命痰饮者当自温药和之，所以加干姜细辛温肺化痰。这也就是我们在这个读金匮的时候、读伤寒的时候，都发现他凡是饮症，他都要用三味药，姜、辛、味啊，干姜、细辛、五味子。他认为温肺化饮主要用干姜、细辛、五味子去点这两个药的燥热之性。脾虚的时候呢，可以加白术和党参啊，白术和党参，加了白术和党参合上二陈汤，就是六君子汤啊，就是六君子汤。这个时候呢，在燥湿的前提下，这个健脾啊，补其基础。病情稳定的时候可以用六君子丸啊，这是我们中医的一个特色，也是这个中国文化的特色。他认为丸呢，从缓字啊，也就是说用丸药治缓病，用汤药治快病啊，治快病。所以呢，病情平了以后呢，用六君子丸啊，把六君子汤化成丸去做啊，去治疗。那么刚才讲的呢，就是痰湿运肺症。那么痰湿运肺症不加，或者说天炎湿滞，或者是其人内热肃盛，它很快就要跳过这个阶段，而进入什么呢？痰热症啊，痰热化热，或者是饮热与痰相合，或者是痰热郁肺症。那么痰热郁肺症，我们看看它的主症，有咳嗽以外，这个痰症是痰热象啊，比如说痰多、头后色黄，或者有热腥味儿，或者咳痰带血，这个都是痰热症的表现。兼症呢是一个里热之盛的表现，比如说这个腹结胀满、本体胸痛、面赤、身热、口干，这是里热之盛的表现。舌红、苔、黄腻啊，这个打错，应该是苔黄腻，不是薄黄。舌红苔黄腻啊，是痰热之象，脉象滑数，痰热之象。治疗起来应该是清热肃肺、化痰止咳。用的方剂应该是清冰化痰汤啊，清冰化痰汤。那么我们看看它的加减，痰黄而有热腥味儿，这个时候呢，我们要多加清热化痰药物。为什么？姜药有热腥味了，它姜药形成热溶血瘀，那就要肺痈去发展，所以要加鱼腥草，就这种冬瓜子、生米仁以清化清热化痰解毒。冬瓜子和生米仁我们看到了，这个两个药就是什么呢？就是胃镜汤里面的两个主要药物啊。胸满咳逆痰多、便秘要加什么？加听栗子带黄，泻肺流痰。听栗子主要是这个清泻肺实啊，包括这个喘满、痰多壅盛，用听栗子。带黄呢是遵从老祖宗说的，肺大肠相表里啊，降肺气必降大肠，降大肠啊，这个方法啊。痰热甚者加胆辛、猪黄、猪乳以清化痰热。痰热伤津，伤津以后要加沙参、天冬、麦冬或者天花粉，养阴生津。那么上面谈到的是痰热症啊，痰热郁肺症。那么比较在咳嗽里比较怎么说呢？比较另类的一个症型呢，说是肝火犯肺症啊，中医基本叫木火行金症。那么肝火犯肺症呢，它主要表现的主症是气逆羌合啊，咳时面目赤啊，气与血上涌，因胸胁痛啊，这个肝脉不两协啊，对于这个胸胁都会由于咳嗽牵引而痛。那么它还有的特点是随情绪波动而增进。兼症主要是伴便、气郁、便火热啊，烦热咽干啊，这个咳痰，这口干口苦，这个我们说这是热性，这是热性。那么常感痰至咽喉，卡至难出，亮角质黏，或痰如条，口这个胸胁胀痛，这个是痰气过结之象啊。
肝气不生，痰气过结之象。所以舌象呢，舌边红，苔薄黄少津，舌边是肝痰。那么苔薄黄呢，是这个少津呢是属热，脉象数指的是肝，指的是热，咸呢指的是病在肝。既然是肝火犯肺，就应该是清肺泻肝，止咳化痰。所用方剂呢，应该是代膈散和黄芩泻白散，泻白散加黄芩，再加上青苔还有芡啊。那么加减应用呢，主要是火旺的时候出现咳嗽重痰黄的时候，这时候要清化热痰。痰呢，我们说是气分热，所以加栀子，这会发液啊，再加丹皮啊。我们发现很多药物里，栀子和丹皮都是一块儿用的啊。栀子清三焦气分热，丹皮可以清血分伏热啊，这个配合使用，主要是增强清分、清气的清热的作用。如果胸闷气逆、喘满的时候，我们可以加葶苈子、瓜蒌止窍，这个是利气，这个泻肺湿，也可以加玄附花降气、降逆、降利气。如果胸胁痛，痛是指络气不和，络气不和不通则痛，所以加郁金和丝瓜露去理气和络。如果痰黏难坎的时候，这个时候呢，我们往往想到的一个方子叫燥痰汤，它里面对于这种燥痰也就是痰热、痰黏难收，用苏子海服石，同时我们也可以用贝母、冬瓜子儿啊、贝母呢有个华丽祛痰作用，可以清热破痰。火郁伤阴者，伤阴的时候我们要滋阴，它的主要表现呢，伤阴的表现是肝脏表现，主要是口干、咽燥、咳嗽少痰，而且是不郁的。这时候呢，可以加沙参麦冬、百合、五味子去滋阴生津而养肺。那么以上呢，我们说到了痰湿润肺、痰热郁肺和肝火犯肺三个这个他脏本脏有病或者他脏有病影响到肺的这个内伤性咳嗽。这三个内伤性咳嗽的共有特点是什么？它是实症，那么后面给大家谈到的肺阴亏虚症啊，肺阴亏虚症，这是一个虚症啊，是一个虚症。我们先看主症，咳嗽少痰，明白或痰中带血，咳声低短促，或声音嘶哑，这个是呢肺体失养啊导致的一种表现。看主症，咳嗽是一个虚性咳嗽。那么我们再看兼症啊，兼症可以看到有什么呢？有午后潮热、全红、手足心热、夜间有盗汗、口干咽燥、病势缓、消瘦、晨起，这些都是什么表现呢？是一个阴虚症的表现，那么阴虚症的表现，再加上虚性咳嗽的主症，就构成了肺阴亏耗症的这个症型的主要临床表现。我们看舌象，舌质红少苔，这是阴液不足，脉细数是阴阳不足。因此，既然是肺阴亏耗，我们应该以养阴清热润肺止咳的办法啊，代表处方是沙参汤啊。那么沙参麦冬汤呢，我们在临症的时候呢，可以加点化材，比如说我们加双倍、甜杏仁、润肺化痰。我们知道浙味专注于这个清肺功能强，而川味呢是润肺功能更好。那么阴虚火旺的时候呢，加白威地五地桑白皮。白威地五地桑白皮干什么用呢？它是清虚火用啊，清热虚火，清热泻火，清的是虚火啊。如果出现了肾不纳气而久咳不愈，或者是这个科尔坚喘的时候，我们用四合散啊，加上熟地和五味子这个时候我们也可以用这个肺汤进行咳嗽。痰中带血咳血，加什么？加侧柏叶、仙鹤、草红、金白芪、三七，清热止血。为什么清
说肺阴归号症，阴虚导致的两个主要身体变化是吃鱼主养的干燥和这个阴虚湿于寒阳的火旺。阴虚火旺它是热破血热破血光性，所以我们一定要用凉血水治疗，而不用这种气摄血药。所以就是侧柏叶、香乐草、藕节、这个白芨第三系。午后潮热全红加银柴胡皮青黄黄芩以清虚热。盗汗加乌梅生牡蛎浮小麦，这些个药呢，它有收敛敛汗的作用，汗的作用。卡黄痰加黄芩、胆辛、竹茹取它什么呀？取它清化热痰的作用。黄痰热痰。手足心热梦遗，这是什么意思？这实际上是向火旺风向火旺风加黄芪、黄柏、旱莲草、山药、五味子。这个呢，既清这个向火，而且滋肾阴益火，这壮水之主，治阳光这是我们说的这个肺阴归号症肺阴归号症。那么通过以上的这个7个症型呢，我们就把这个咳嗽这个病呢，这个分症是讲完了。我们说因为外感的，因为外邪的，可以有风寒、风热、风燥的区别。因为内伤呢，它又分虚实实的有痰，有痰湿、痰热和肝火、虚症的肺燥肺阴归号那么它的这个转归和预后呢，一般是这样的：外感的咳嗽容易治，为什么？它有外邪驱邪就可以了那么外感和内伤呢是可以相互变化的。比如说这个外感日久，它可以耗伤正气，而演变成为内伤咳嗽；而内伤的咳嗽呢，会造成脏腑功能的失调，容易导致外感的发生这是它们之间的关系。所以，另外呢，内伤咳嗽日久不愈，它会进一步加重向这个喘症、哮病、肺胀和虚劳的方面去发展。那么平常我们注意什么？实际上，我们每次讲到这个调护的时候呢，都会讲到它的病因病机，也就是我们去看这一个病的发生跟它是什么原因有关。你比如说这个病有外感，那么我们就要注意驱除外邪。那么我们就知道外感伤人从皮毛口一路跟人体的正气的一时不足，不管是绝对的还是相对的都有关系。那么好，我们要保护好口和鼻戴口罩，适当的增减衣服。同时呢，我们可以用玉屏风散平之服去益气不表。这个加强锻炼和抗病能力是适度的出以出动，就是要用病的为止。那么第二个内伤，我们说内伤伤于脾胃的还是挺多的，其寒饮食入胃从这个肺脉上肝肺，也就是说脾胃受伤以后呢，这饮食不节会导致痰浊内生导致内邪的产生。所以我们说要在饮食上注意，避免饮食不节。这个不节包括不清洁和不节制那么对于内伤久咳的患者，尤其注意要戒烟因为这个中国是个烟草生产、消费和受害的大国，所以戒烟呢，对于任何的所有的呼吸系统疾病患者都能带来这个相当大的好处。它也是所有呼吸系统疾病，几乎所有呼吸系统疾病独立危险因素。那么痰多者呢，注意痰液的引流尤为重要，以上呢就是对于咳嗽这个症这个症也叫病症，做出了这个从这个定义到病因病机到诊断到辨证论治呢，给大家做出的介绍。那么对于咳嗽这个病呢，